我今天来见迪丽热巴了，摸鱼尾巴，摸鱼，这是送我的吗？还是你要拿走？送你的，但是这个是官方送的，没送你的，就是军方送的，然后我送给你。为啥军方不给我送呢？为什么不给人家送一个？怎么回事啊？你咋没有呢？世界上有五种辣，分别是微辣。中辣、克辣、变态辣，还有一种辣是什么？爆辣，没有爆辣，就是这个不是一个土味，这个不是一个土味情话辣，不是一个土味情话辣。对啊，就是万物都可以加个辣，比如说我今天来见迪丽热巴了，吃饭辣，睡觉辣，摸鱼辣，对，再继续一个，世界上有四种河，分别是黄河、恒河、尼罗河，还有个什么河？鲫鱼河。哎哎，对对。 Hello，大家好，我是迪丽热巴。辣辣辣辣，最近有没有很想呜呜的时候？呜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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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最近就是我点到的都是好吃的。哎，对对，就是你好，真是随便一家，对，就是随便一家。之前的话会去挑，就是看那些评论哪家最高啊，或者卖的最好啊，然后去点。但在成都，你就是随便找附近一家，你就跟我说都是好吃的。我记得你还说要在成都拍完这部戏之后胖十斤。我现在已经达成了啊，真的，差不多一两周的时间吧，我就一直在持续发胖。没开玩笑吧？你真没开玩笑，就怕上镜会特别的肿。他们肯定会很担心你吧？他们不会担心我，他们不会是吗？对对，因为我还是挺那什么的，就我知道自己到了那个度，我说不行不行，得打住。自觉，咱就是自觉。发现你第一集真的惊艳到我了，那个短发造型。但是真的很鲜，对，真的很鲜，对，就是很有那个当初你网名的那个味道。啥网名？痛快的帅哥。对，真的很痛快，一点都不稀稀拉拉。其实我当时有定妆，然后我就跟导演说：“我说导演不行，不行，太不均匀了，我可能不太可以。”因为也有很多人会说我古装的就是特别硬朗，我的外在，尤其是穿上古装就没那么柔和。后来我自己截了好多那个，就是林苍兰给我做那个施法。给我做那个寒霜的时候，那些好帅啊，好帅啊！想不想那个嫁给迪丽热巴？真的就真的很想，我都觉得自己配不上他，大家都想看你撩他们一下，就是。哎呀，这咋？你现在就很撩了，就是故作深沉的感觉，对。那咱现在就已经开始了，今天晚上要不要到我家来喝鱼汤啊？要，长意抖抖。好久没有看过这样一部大爆的古偶了。大爆，你这，不行，你不能毒奶，不能毒奶。对不起，这才第七集，今天开始第八集，大家往后看嘛，大家先看，了，咱再对，反正也不能看过，那咱就是只能往下看。为什么你刚进来你也说？对，我就说你太上道了，姐。不行，不是搞笑女。喜欢你的妹子都说和你有个共同点，你猜是啥？都是女生。是，都是女生。然后还有啥？搞笑女。为什么你刚进来你也说？对，我就说，因为我看了你的直播，然后我看了你好多土味的东西。不好意思，我其实真的不是，大家不要有这种对我有一个定性或者对我有一个人设。万一哪天我突然高冷起来，大家都说人设变了，你啥话都让你给说了呢？不行，不是搞笑女。我们可以接受你搞笑女的，很认真的、很精英的一个女孩。我现在在拍的是精英字，朋友们，精英总啊，精英力的，没关系，家人们。我们来考验一下你搞笑女的 level 啊，就看你是不是真正的搞笑女。用鱼想说点什么的开场白啊？咱就是说今天就是对大家在一起相聚的概念。就是说，不是搞笑女，表示拒绝或者不行。漏。对，漏，大漏特漏。大漏特漏，不是搞笑女。用于吐槽一个最近发生的事情。我真的会信，不是搞笑女。我们用这个搞笑女的语气啊，我们来再见一下剧里面的一句台词。因为我喜欢你，心愿你想和你成为恋人，想时时刻刻和你在一起。装片开始。大爷们，咱就是说，因为我喜欢你，心愿你想时时刻刻和你在一起，没你的话就是大漏特漏。你太上道了，姐，开心果。能不能在我的采访里面有幸看到花瓣一啪啪掉落？玫瑰花瓣一啪一啪啪飘落在眼前。
你的承诺一点一点点回忆到在耳边，哎呦我的妈呀，回不去的缘，我的天哪，你真的可以这样子，那个转音对好听、啊、有点山歌的感觉，对对，荡气回肠，其实我觉得你适合唱着山歌唱。我记得你当时有好多网名，什么美人的心不能伤，痛快的帅哥，痛快的帅哥，隔壁的老王，西北孤傲的狼，哦对，那是我游戏的那个感性的豹纹。你这都是怎么起的呀姐？就是突然会想到这些特别有意思的一些名字、嗯、我是八姐妥妥的红毯粉，就是我发现八姐走路特别挺，你走红毯有没有什么精髓技巧啥的？其实没有，之前走红毯就是会有点害羞，会有点紧张、嗯、不知道该看哪儿，因为很多人会喊看这儿看这儿，对对对对，那时候就特别的紧张，但现在就可能放松下来了，因为你走多了其实也是一种经验嘛、嗯、就是你走多了你可能也就不会再那么紧张，就可能就是放松下来了，你这小肩膀可挺对，就放松下来以后就可能会整个人舒展开吧，真特别好，多走红毯，我是你忠实的红毯粉。每天我自己采访前文忽悠红毯走一下，哎，我来了，大家走一段。对宇君有信心没？嗯，有，因为其实拍的时候就觉得每一个人能够带给你的这个氛围就特别的好，大家演的会给到你的那些反应什么的都特别的好，所以当时就觉得我们出来的效果也一定会很好。嗯，欢迎来到万花谷做客。云和长夜都有一种欲望和执念，他们对自由很向往。对，那你想对平行时空上的他们分别说些什么？长夜的话，我希望他能回到大海，回到他的家人身边，坐在他那个大概有十个万花谷大的房间里面好好享受他的生活。然后季云河的话，我希望他能够自由自在的，然后去他想去的地方。对，你作为云河的扮演者，我很想知道就是云河以及现阶段的你安全感是从哪里获得的，因为你都在奇遇。云河的安全感我觉得是当有人对他抱有好意的时候，就比如说他的安全感，像洛洛在他身边一直给他支持，一直维护着他，一直向着他这边，我觉得这一点点安全感就足以让他撑到现在，从小一直撑到现在。那现在出现了长毅，我觉得像长毅他需要他，嗯，所以他才会让自己有安全感，就是强撑着吧。我觉得那八姐本人呢？我以前也是个特别没有安全感的人，不断的成长吧，在你经历的很多啊，但我也没有经历什么特别大的一些事儿啊、嗯，只是说就是自己的一些，自己给自己想明白了，别再钻牛角尖了、嗯。然后你要知道自己的目标、嗯、自己的方向、嗯，你要去做的事情，其实就会给自己一个安全感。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讲土味情话，然后我见你之前我也准备了好多土味情话，但我觉得都不太行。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见到你所有的语无伦次，都是我最好的即兴发挥。